反正这段时间啊，确实这个资金太紧张了，家人们，已经到了那种揭不开锅的地步了啊！哇塞！哎呀，这挺遭罪了，这是。他这腿没事吧？他现在还有点流血，还能不能让他动了？我靠！一说走，这牙就急了。不走，走个屁呀、啊！都。睡吧。回来了，回犬舍了。哎，好，阿龙，昨天从石家庄回来了啊，咱家铁蛋啊做完手术了啊。现在怎么说呢，状态已经完全没问题了，还是就是那个腿啊不能着地儿。做之前呢就是韧带损伤是吧，然后一直好不了，但是跑起来吧就跟没事狗一样，我感觉在打一仗都没问题啊。然后这个做完手术啊，是那个骨头啊锯了一点，改变了一下方向，这肯定就是又受大罪了，得调养个半年以上了，是吧？所以说，医生说在那边护理10天，观察情况，然后来的时候咱给人家付了一部分费用，啊，这个没办法，咱弄来了以后咱自己也整不好，没有人家那边护理的专业啊，听人家院长的嘛。然后呢，咱家犬舍啊，这个现在有几只小狗，我等会儿放出来让大家看一看。这个尽快给他们出了，然后回笼一下资金。现在犬舍呢比较困难嘛，因为这个虽然说咱大家呢给咱铁蛋啊也支持了一部分，但是啊，犬舍啊事儿也多，不只是蛋蛋这一个手术的这个需要资金。好多地方都需要资金，家人们，所以说我把两条小狗放了啊，让大家看看，大家有喜欢的找我私信，好吧。来，这两个啊，一公一母，是我自己留的、大家可以看一看，是吧？这是一条小母，特别的优秀，现在有40斤，40斤左右。好了，闭嘴，这是我留的一条小公，对吧？这两条一公一母，我自己想留的，非常的漂亮。这是一个小公，家人们，跟它同窝了啊，打架也是特别的厉害。大家可以看看啊，这状态。球球的这个小公啊，原来有一个咱家的铁粉啊，定了也比较早，然后一直在咱犬舍啊，就是养着呢，然后我跟他说。我说，如果说实在没时间啊，我说你都等到明年或者等到铁蛋那窝再拿，一直养着太大了也不好。然后跟他聊了聊，对吧？然后重新给他找个新主人，家人们，就这条啊，小公，对吧？然后大家都知道啊，定的这一窝都是定的5000米以内。然后还有刚才那两个就是我自己留的，那个一点吧。就是两个 W， 那个，然后那个小母就是一个 W， 然后两点啊，估计这个我定的米数高啊，家人们肯定就是不会说马上下决定。然后那个小母就一个 W， 然后拿那个小母的话，家人们，我就把这个小公，把这个送给他，好吧？最好是让这两个去一个家。两个吧，在一个 W 以内，可以吧，家人们？狗绝对非常的棒，性格、品相各方面啊，大皮蛋跟球球的啊，这两个啊，单拿也行，是拿两个也行啊，反正这两个就是在一个 W 以内，好吧，家人们，有喜欢的找我。全程这段时间啊，确实这个资金太紧张了，家人们，已经到了那种揭不开锅的地步了啊，所以说。很优惠的就给大家吧，赶紧回笼一下，收回一下这个资金。好了，家人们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